地球是太阳系中最美丽最独特的星球，因为水，地球也有了生命。彩云，他要守护跟爱护这个地球，还有他的好朋友树林。这是传说中的水之晶石，只要找到它，水源就会再次涌现。温度不断升高，冰川不断崩解，冰冷的淡水流到海洋去。冰王子一直欣赏着生命喜悦和婚姻，生生不息，世世代代。离开龙河，被爱爱人原来依然可悲，为什么竟然防备别人给我献媚？不能退不能摇，摇了怕你误会，让我想起曾经爱过谁。我所要的他不给，好像小偷一样卑微。绝对